这里上来 Radio 中华流行网理财生活通，我是夏韵芬啊。一开始先跟大家来报告一下我们今天的节目啊。我们今天节目啊，在上半段呢、啊，会跟大家来分享一个夏天啊、很值得一看的舞台剧。那么这个剧非常特别的一点呢、啊，在于它的导演非常非常的年轻啊，哈，然后演员群呢也是很年轻的。那这个戏剧说实在的，已经在台湾那么有多年的历史了，那甚至有点年纪的人都会知道，这是在解严之后，台湾其实有戒严时期啊，然后解严之后，那么开始当成时代背景而推出的一个圆环物语啊。我自己对解严这个议题，其实我对我自己人生齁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捩点了齁。大家都知道以前大概中国时报联合报啊，可是如果说在戒严时期是没有办法有新的报纸那么可以创办的。那解严之后哇那当然可以创报啦齁。那解严之后就有中时晚报。所以我觉得我的人生转捩点就在于解严之后，那我当然经过了哇好多人考试啊，我就觉得好像是几百人几千人的这种大会考，然后考进了中时晚报，那里也成为他们创报前几名的一个员工。这对我来讲是我开创记者生涯很重要的关键点啦。那我看到这一出戏的时代背景，那么就在解严之后，整个的圆环，用一个圆环呢，是大台北人很大的一个记忆，然后串起的一些爱情的故事。那么现在由年轻的导演跟年轻的演员来演出，来诠释有什么样这个不同的火花，我想待会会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好，其实我蛮喜欢年轻人做自己擅长跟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其实不要太去限制说哦，你的孩子要怎么样齁，当工程师才比较有前途，一定要做孩子喜欢做的事情，那么钱就会黏着他。而他如果说哦，只是为了钱去工作，他自己做的不开心，其实他做不久的。所以为什么我很支持年轻人，我们待会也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好，在我们下半段的节目当中呢，哇，请到一个是我的偶像齁，我想很多人大家也非常的喜欢他。他是台湾在演员当中呢很专业的妈妈户齁，王娟老师了啊，拿过很多的金钟奖，然后呢也这个成为导演，那最近有出他的新书叫逆光。我看了以后说实在的是爱不释手的，因为一来是跟我的成长背景很像。坦白讲啦，我们年龄差不多，然后我们成长背景其实很像，有眷村的生活，有对父亲跟这个父亲的怀念，有对母亲教育方式的一个感谢，还有对于兄弟姐妹感情好的一个重要性，这一点我们都蛮像的。那他这本书呢记忆了很多生活上的一个片段，但在字里行间都可以看得出来这一些生活的片段都是他以后好未来，就是他在持续的成为这些行业的佼佼者一个很重要的养分。那待会会请到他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因为他书名取名就是逆光，大家都不喜欢逆光，对，大家喜欢顺光苹果光齁，对一个演员来讲，逆光通常是人生的一个逆境，可是在逆境当中当有了裂缝，那个光就会进来了。所以在目前大家都在自我察觉，然后在这个自我看看我的上半段人生跟下半段人生的时候，我们借由这本书，也借由待会王娟老师跟大家的一个分享，来看看我们人生的一个经历，还有当一些逆境带给我们的礼物是什么的时候，我们待会跟大家来做一个探讨。好，这个是今天帮大家安排的节目，我很期待，也请大家跟我一起期待一下下咯。好，今天呢看到一个新闻，真的要先跟大家来做一个提醒，因为天气很热啦齁，很热啦齁。那当然最近有非常多的水果，但我今天看到一个新闻来，就是什么水果都好，但你不要多吃齁，不要多吃。那一位妇人她本来就有糖尿病，那因为天气很热齁，那儿子啊家人也很孝顺啊，就买一大个西瓜回来了，她就每天吃西瓜来消暑啦齁。那后来就医生怎么会发现到说，诶，这个
糖尿病的指数，这个糖尿病的指数这些怎么都飙高了哈。后来他老师讲说，诶，没有啊，就很热啊，很热我就喝吃一点西瓜，喝点西瓜汁啊哈。那当然医生就说不行啊哈，不行天天吃啊哈，也不能够吃过量。因为有时候我们西瓜也许你吃一片可能还好，可是你要打一杯在家里面的纯果汁，那你看你要几片的西瓜哈，这个量就多了。所以呢对于糖尿病都有一些胃镜好，就是可以吃，但是少吃一点，少吃一点。那另外就是多吃一点这个DGI 的哈，升糖指数比较低的，好，来降低一下你糖尿病的风险。好，所以食物当然很重要。那当然，如果你很严重，还是要这个吃药，还是要看医生的哈。就是这个天气很热，先跟大家做一个提醒。本来就是说哦，小心热中暑，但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好，今天的本日之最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要修复冲绳的首里城呐、哎呦，今年哈就要粘完60000片的红瓦了哈，这个砌完大概就可以完工了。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些财经消费的新闻啊。刚刚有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个冲绳的首里城啊，那因为之前就是大火烧光了以后呢，开始做一些重建的工作。那今年要贴完60000片的红瓦哈，那这红瓦贴完，我以为就可以完工了。我们刚刚看到这个 NHK 的一个报道，要在2026年好才会完整的一个完工。工了哈，这整个是正殿的修复工程呐、好，这个大家都有去过，如果你有去冲绳的话，大概都会去这个首里城了哈。那正殿的屋顶今年就要粘哈60000片的红瓦，整个完工要到2026年呐。那这也是集结了冲绳县内外有很多的匠人，他们发挥了团队的一个合作，啊，希望可以贴出很优秀的一个作品，再让很多的人看到。好，今天最大的新闻应该就是台积电的法说会了。那么之前呢就有一些情境的一个分析了齁。那这个情境的一个分析就是这个毛利率啦齁，还有第三季的一个营收啦齁，就到底要增加多少呢？有人说第三季的营收啊齁，大概要增个 5% 到 10% 左右，也有人更乐观一点是 11% 到 15%。 那另外毛利率啊，大家的分析也都是在是51、52或者是53%啦哈。还有呢，大家期待就是法说会要告诉的是什么？是晶圆的价格有没有上涨？好，有没有上涨了哈？那这个价格是不是已经有确定了呢？那这两天你可以看到哈，有一些内外资的买盘都有提前在卡位了。那等到法说会之后哈，那就会有更确实的一个讯息了。那可以看得到了哈，大家很关注的哈，就是法说会的一个内容。好，我们来看一看呐哈，就是。这个你到这个咖啡厅去，你占了位置，你点不点啦啊？我们都觉得不好意思啊，要点一下啦齁。那有时候我们跟朋友啊约了以后，然后朋友来说，诶，我坐一下就走，我们说，诶，不好意思吧，还是点一下吧齁。那我们看到现在星巴克啊，星巴克大概有非常多的一个消费者的一个支持，可是有民众就反映啊，说，诶，有高中生啊，这考卷放上去啊，书粉放上去啊，就占了位置，那但是也没有点啦。好，那现在星巴克有讲啦，就是说啊，要保留位置是15分钟的。那当然他们就是有贴出一些公告嘛，就亲爱的顾客你好，因为门市座位有限啦，那希望提供给每个人哦，在入店之后有很好的一个体验。然后他说，如果你有等候同行的朋友需求的话，保留座位时间是15分钟啦齁。那如果说这个座位客满的时候呢，那会主动的协助并桌服务，感谢你
的配合。这个贴文曝光之后就引发很多网友的讨论，事实上讲的是蛮客气的，四平八稳的啦齁。不过有人就讲说，诶，这个给奥客看，奥客刚跨屋齁。那有很多人是没有消费，的确我也有看过啦齁，你就没有消费，然后你还带外食进去啦齁。好，就是还是要尊重店家啦，我觉得坦白讲啦齁，店家开店做生意的嘛，你总不能进去吹了冷气上了厕所，然后你也不给人家点一杯咖啡嘛齁，还是要点一个这个餐食的。好，另外就是我们来看看啦齁，就是 iPhone 的换机潮，那么有很多的内外资也就在关注一些明星股了。这是 Morgan Stanley 的一个报告啦齁，他就说估计2025年2026年整体 iPhone 的出货，那么年增齁有 9% 跟 11% 啦齁，那未来是一个出货成长的好状况了。那现在点名看好哪一些个股呢？包括大力光、红红海、台积电、全新稳茂、玉金光啊，他们就认为说这些都是明星股啊。好，这个 iPhone 的一个换机会有周期的啦齁。那从2021年开始大概 3.7 年左右，现在已经延长大概到5年了齁，5年了。那你的手机多久换一次呢齁？其实坦白讲年轻人就会常常换，因为年轻人我觉得他们很厉害的一点啦，有时候我都会觉得他们很浪费，可是后来我跟我有教书嘛齁，跟年轻人接触之后，他们就说老师，我那个卖掉再来买新的，然后我其实没有贴多少钱，而且我有什么做什么用手机剪接哦，他们有一些影片是用手机剪接，所以他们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齁，所以他把它卖掉。我后来发现到说我换手机的时候其实我并没有把它卖掉。好，那第一个我已经不会上网卖哈。第二个呢是其实是因为你要在上网卖之前你要把你的资料搂下来哈，搂下来，然后你可能要把它 delete 干净你才有办法去卖嘛哈。那有时候我资料我会搂了，我现在会搂资料了哈。那但是呢我就是懒得把这个资料清空，所以有一些手机以前是给孩子用啦哈，就我们淘汰的手机就会给孩子用，孩子也很高兴的。不过现在人家也用不错的手机。人家是别人的啦哈，所以他也没有觊觎我的手机，那我也就没有那么常换手机了。所以以我们这个世代的人大概都是用到坏了，要不然就是真的要好多年才换手机了。不过请大家留意一下这个换机潮的题材了。好，一点半了，看看台股的表现。我想很多人其实都很关注这个台积电的一个法说会啦哈，那这几天也都是有看到内外资那么卡位的一个状况。好，今天的盘面要做怎么样的一个观察，后市有什么需要留意的地方，我们今天要连线的是万宝投顾的执行长赖建成。赖执行长请说。是啊，我想昨天美国股市呢出现大幅度的动荡啊，尤其是整个费半指数呢重挫了 6.8%， 纳斯达克跌幅也高达了 2.77%， 最主要原因来自于两大因素。第一个呢拜登呢将要更严格的限制中国晶片的禁令，而且呢要求日本跟荷兰的半导体这个设备厂商呢加强限制跟中国晶片的一个贸易。因此我们看到今天日本股市呢也跌了700-800点啊，跌幅也相当的大，再加上呢，这个艾斯摩尔对第二季的下一季度的展望呢，稍微保守一点，股价就重挫了12.7%。第二个原因呢，就是川普针对台湾这个保护费的一个说法呢，造成了台积电 ADR 昨天也下杀了7.98%。这些费半的重要成分股呢，这个大跌的情况之下，造成了费城半导体指数呢出现大跌。那因此呢，这个科技股呢全面呈现一个走弱的情况，只有这个传产金融来做撑盘，道琼是呈现翻红的一个状况。不过呢，台积电的一个冲击之下呢，早盘台积电一度是破了1000块钱的关卡，收盘呢有拉尾盘，因为毕竟等一下就台积电的法说会，市场上还是给予主要正面的期待啊。这个今天是跌了25块钱，收在1005块钱的一个价位。那不过呢，台积电的弱势确实今天还是影响到整体盘势的一个变
变化，包括了很多的半导体还有半导体的设备厂商呢，过去基期比较高的一些个别股呢都有压力出现，其中我们看到了像整个设备里面今天的宏硕还见到了跌停的走势，也让整个半导体的设备相关的个股呢出现一个转弱的格局。那整个电子股来看呢大部分呢都是一些少部分题材个股来做表态，而资金的部分呢转战在一些传产身上。那今天早盘到目前到收盘为止呢其实一直以来呢可以看到银建股呢在反映半年报的行情，再加上国内房市的一个热度呢来做加温，今天的银建类股还是有个股来做个拉升的格局。除此之外就是基期比较低的族群身上，今天包括了食品、塑胶以及呢在钢铁族群方面呢则呈现一个买盘，其中塑胶类股呢在台塑四宝呈现一个拉升的情况之下，今天涨幅也有 1.29% 的一个状况，似乎出现一个跌升反弹。当然呢市场上也认为说川普可能当选总统几率稍微高一点点，如果说未来整个美中之间的贸易战、国际之间的保护主义再度的兴起，对整个塑化钢铁以及呢跟美国有关系的美中贸易战之间相关受惠的网通族群呢都成为今天盘面上的焦点，尤其是部分基期比较低的网通股呢今天也没有受到大盘的影响，反倒是逆势呈现一个收红的状况。当然呢台积电尾盘有呈现一个拉升啊，让指数跌幅有收敛，但是呢这个大盘今天是用跳空的模式呢来破了一个月线的一个支撑，虽然尾盘呢稍微拉升，但是并没有办法来做站稳。那明天呢这个或者是待会台积电如果说释出很正向的一个这个利多的话，大盘回到月线之上，短线上在反弹的空间力道上就会稍微比较大一点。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在我们今天这个单元当中呢，我们请到两位优秀的小朋友，请容许我这样说，他们进来的时候真的非常非常的一个年轻啊，但我非常非常的骄傲啊，因为我看到他们的一个成就以及他们即将要推出的剧本都让我很感动。那我们今天先透露给大家知道一点点啊。好，我们先欢迎一下我们圆环物语的导演，非常年轻的导演吕明瑶，吕导，吕导好。云芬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好，另外就是我们的演员，她是金钟奖的女配角哈，这个李少杰，少杰好。云芬姐好，大家好，我是少杰。好，两个都非常年轻哈，对不对？可不可以透露一下你们的年纪？今年是我的本命年，大家可以猜到，男生也这么在乎自己的年纪啊，所以我24岁。哎，说谎说谎。哎，我要想要了解一下哈，就是吕导真的很年轻啊哈，就这次我有什么那么想要访问你的原因？坦白讲，很多人都知道我儿子30岁，他也结婚了哈，他也结婚了哈，对，哇。他也生小孩了。哇，突然倍感压力了，突然倍感压力了。怎么？哦，但我看到吕导你几岁，你刚本命年啊，其实30出头啦齁。对对，不要装了，不要装了。你来导这样的一个戏，这一出戏我们先来聊聊它的历史背景啊。就台湾有戒严时期，各位听众朋友，如果你有听过戒严时期，麻烦上来喊个又好吗？不要让我觉得我很孤单，就是只有我知道哈。刷一排又，对，大家请刷一下好不好？那你们两位知道有戒严时期吗？然后有解严吗？我知道有戒严有解严，但原因是因为它离我出生的那一年很近。你根本还没出生。对，根本还没出生。少杰刚出生。对。所以你们俩年纪差不多。嗯。哇，好优秀的两位年轻人啊。那来导这样的戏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压力啊？你会不会常常问你的爸妈或者问老一辈的人当时的场景是怎样的？不过它是一个经典的一个剧本的啦齁。是。当时在做功课的时候就蛮常去问，就是我的爸爸还有就我的姑姑，比如那时候我是台中人。哦。然后我姑姑有在台北工作过。哦。那圆环物语这个剧本他跟台北是有关系的，所以我那时候就抓了我姑姑不断的填掉，就问他说你那时候是穿什么样子，然后头发梳怎么样，然后包包怎么背，住在哪里等等这样。哎，你知道圆环吗？圆环的话就是那个在那个南京西路啊齁，就是在后火车站那一区当中啊，有很多好玩的好吃的都在那里啊。对。
对，那时候你猜除了姑姑之外你还做了什么样的功课？因为这一本这个剧本已经演了很久了，是三十几年前就已经诞生了。 对， 对，那你在过程当中你有没有觉得这什么样的价值观呢、啊？跟我现在都不一样哎、欸。的确是有蛮大的落差，对对、嗯、因为当时这是当初赖声川赖老师他带了一群七个演员一起集体即兴创作的、嗯、所以他的剧本内容其实反映了当时的人生活的状况，嗯，所以放到现在2024年的时候、嗯、的确有些地方我们会需要调整跟去适应说、嗯、哦原来他们那时候是这样子想的，嗯，对，这跟过去你导的戏有很大的差别，对不对？这是我第一次导戏哦，这是第一次导戏，过去是参与演出，我都是以前都当演员哦。那能够当导演跟演员最大的差异是什么呢？最大的差异就是没有办法放飞自我，因为当演员的时候，我只要上场，然后成为角色，对，然后可以不断的想到什么我就做什么这样。对，但当导演的时候，你就需要去规划全局，然后所有人都会来问你这个可不可以？那你要这个还是要这个？这样、哦、要取舍，对，要选择哦，这就困难了哈。那个少杰是演员对不对？而且还得过了大奖哈。在参与这一次《圆滑物语》的一个演出啊，当然跟你的过去的时代背景啊什么，你怎么去揣摩呢？因为我自己参与过一些时代剧的演出，包含一把青、哦，所以我觉得、啊、对对对对，所以我自己还蛮喜欢参与时代剧，我会觉得去了解一个我完全没有经历过的历史，感觉像是又不是像上。不是像是上历史课一样，可是却可以去经验一段我没有参与过、来不及参与过的历史。我一直都觉得这是身为演员的福分。嗯，对。那当然，像《圆环物语》，它又不是历史剧，但是它透过一段历史来讲一些人的秘密跟人生，我觉得是很有趣的事情。它是不是爱情剧啊？对，它其实是爱情剧，它其实讲。我觉得像我们宣传的时候大家都会误以为是好像他要介绍南京西路建成圆环的一个宣导剧，他其实不是，他其实超狗血八点档的。对，然后为什么，然后有些人会说你干嘛这样讲自己演的戏，我说不是，因为我觉得我们现在的生活也还是很狗血八点档。嗯，然后我觉得透过这些狗血八点档让我们知道说我们只要在爱情当中就深陷其中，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让我们窥探人性是很有趣的事情。对，这个你们在去年在北艺演出的时候是听说就已经大好评了哈，是，所以今年的一个演出大家好期待好期待。 I like radio。 好，我们现场的是两位哈，这个非常优秀的年轻人，他一个是圆环物语的导演吕明瑶，一位是非常优秀的金钟奖的女配角李少杰。刚也跟大家分享过了去年的演出大好评啊哈，那都是选择那个小剧场啦哈，对，那这一次在那个水源剧场其实也是一个小剧场啊、嗯、那个导演的梦不都很大吗？那你演员也希望台下很多人啊这样看啊，所以为什么要选择那样的小剧场啊？因为对我来说小剧场它的距离非常近、嗯、所以它跟观众产生的亲密感会非常直接、嗯、简单来说就是观众其实就是在这样的距离里面他们可以看到场上的演员的一举一动，包括他流的眼泪啊、流的鼻涕啊、哎、或流的汗啊之类的、嗯嗯、然后听到他们的呼吸声、喘息声、嗯、然后所以在那个情况下的身临其境的感觉其实是非常投入的。嗯嗯，所以你喜欢这样的感觉，演员喜欢这样的感觉吗？好害怕哦。因为我们上次我们在北艺中心演出的时候，士林那个北艺中心演出的时候是四面台。哦，就是环形的剧场、嗯、对，就是通常在剧场看到我们是单面台、嗯、所以你背后想藏什么东西，我的意思说你如果怎么样的话你背个台观众就看不到。对对。所以我们上次在士林的时候四面台是无所遁形，嗯，你前面左边右边后面都是观众，嗯，也就是说你全身都要演戏。天哪。对，然后所以刚刚导演提到的、嗯、观众把你包围住的那个紧密感其实是存在的、嗯嗯、然后那个无所遁形也是在的。我记得有一场，然后因为我是那种哭戏的时候鼻涕走得比眼泪快的人、啊、然后鼻涕这样流了一整条这样子、啊、然后一低头就一整条、啊、我就听到第一排观众说跟他旁边的朋友说那是鼻涕吗？
然后你连这样都听得到啊，因为你很近，就像这么近，那好近啊，非常近，所以那个体验跟我们演镜框式，所谓镜框式就是像国家剧院那样子，对，是很不一样的。但我觉得观众也就是这么近，跟我们一起经验一个故事。哎，天哪，那如果说你位置那么近的话，位置一定少嘛，小剧场嘛，都要多演几场啊。我们大概把资讯贴在粉丝团当中，让大家多看到啦，不然的话，对不对？你人那么少，你总要多演几场吧。哎，那我们回过头来谈谈这一出剧啊，就是说，因为圆环现在已经不在了。他可能过去是很多老台北人，甚至有很多，我记得小时候很多亲戚来，他们就指定要去那个圆环吃哪一摊呐、啊？我记得我妈妈说她要生我的时候，也一定要去圆环。我爸爸气死了，好可爱哦、说一定要去圆环吃那个蚂蚱，吃完以后他再回景美哈，才要来、哦、来去生小孩、啊，才要待产。对对，任性的孕妇哈、啊，对，也就是说圆环的一个记忆，那是一直存在的哈、嗯。那现在圆环已经不见了，人情世故也不一样了，爱情观也。不一样了，所以这一次有没有你先切入的一个视角啊？我这次先切入射手座啊我觉得的确是现在的想法跟当时剧本里面想要表达的爱情观的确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嗯，但是我觉得有个东西没有变，就是男女关系，嗯，就是我们男女之间在交往在爱情里面总是会翻腾，会有慰藉，然后争吵，然后和好，或者是甚至爱上另外一个人。我觉得这件事情以1987年来说和我们现在其实是一样的，所以当时我就在想说，那这件事情它其实值得被重新的再演绎，还有扮演哪里一样啊？哎，过去可能有老派的矜持或老派的坚持吧，哈、嗯，嗯，现在人我觉得爱就爱，不爱就算了。对，嗯、所以在剧本里面有，因为剧本里面有一些角色的选择，嗯，就会变成我们现在在阅读的时候，嗯、我们其实不懂为什么他要这么选。哦、比如说，嗯，里面有一个小三，好了，嗯，我就会觉得说，为什么你不离开？嗯，因为现在的话我们就是说走就走，就是我无视一身轻，我是自由的这样。可是在当时他们会被一个很强大的概念，就是家庭的概念捆绑。嗯，这是我觉得跟现在蛮不一样的，就是他没有一个家庭的名分，但是他渴望一个家庭，所以他无法离开。所以我们如何就是从现在的角度去理解说，原来那时候家庭的这个概念捆绑了当时的人这么的严重，那我们到底如何从现在的这个观点去看这件事情这样。嗯，诶，那导演本身会有一些偏好吧，好，所以你是不是算老派的人、嗯、你有一个老灵魂呢，还是你希望一直注入新的概念呢？我比较偏向中间，诶，我是个蛮中二的人所以我在里面放了很多笑话。哦，对，对我来说爱情是悲喜悲喜悲喜的，所以它需要在一个就是比较激烈的情境里面，它需要有一些调剂这样。嗯，哎，那少杰的爱情观是不是跟我们分享一下？对，你对于射手座的人治得住吗？哎，这真的是，射手座我觉得是很多人的天敌啊，永远抓不住他，所以就放飞他这样。是吗？我先回答刚才就韵芬姐问的，就是说到底那时候的爱情跟我们的、嗯。爱情有什么雷同好了、嗯、就是正好是去年我们首演圆环物语的时候，在网络上有一个片段、嗯、然后是不知道可能在某个大楼有人往下录了一段影片，是两个男生、嗯、也因为是可能是道路的，所以也没有就是、嗯、也不是道路，就是就把它录了下来，就是、嗯、所以也不知道他们是情侣吗，还是不就两个男生在吵架、嗯、然后就气到这样脱衣服啊，在路上尖叫啊，那种马景涛式的那种、嗯、那种情绪、嗯、那我看到的时候觉得哇，好像一场戏哦、喔、哦，好像连比好像甚至比戏都在更激烈、嗯、我就在想我们自己是演员、嗯、看到的时候好像就会联想到好像是戏这样、嗯、我就在想说经过了三十几年，对我来说我竟然会联想到圆环物语的感觉这样、啊、所以我就觉得说到底我们面对感情我们可以说自己进化了吗？好像也没有、嗯、就是我说人类在面对感情的时候、嗯、在那个冲突点上我们还是一样那么的幼稚，那么的激烈、嗯、那么的走不出去，嗯，所以我就觉得感情这件事情好像它没办法理性，嗯，在那个 moment 同感即便我这么老了我也有这样的同感对啊，就是我们在那个当下我们看别人觉得说哎呀
真的小孩子，可是我们在里面，我们就是小孩子啊。那你看到你的爱情，你会愤怒吗？你会鼻涕先走，眼泪后流吗？生气啊！我说谁惹到我，生气到不行啊！我一样是拼个你死我活啊！那导演看得出来你是在演的还是真的吗？我当然就是用角色在发泄啊！对啊，这样子啊，所以我都没有看啊，都没有看。对啊。好优秀啊！我觉得原来学表演有这么重要的意涵在里面呢、欸啊。所以不管就是访谈的时候，就是有时候在其他的那个访谈，今天当然是讲的是最畅快的一次啊。其他的访谈当然都是我拿出专业的一面，但今天我当然我就是用角色在发泄我的生活啊。哎、欸，我非常同意少姐的一个爱情观呢、欸。其实每个人在爱情当中啊，其实当然是完全没有理性的，完全是凭着感情走的。对，所以你的剧中的一个角色跟你真实的人生其实是蛮呼应的嘛。是，所以我觉得刚刚韵芬姐说到底跟现在生活哪里像、嗯、我觉得当时有他的时代背景，比如说我们戏里面有讲到小三出轨、堕胎，在当时的时代氛围下是超级天理不容，现在我们来看可能会觉得当然有道德上面的选择、可是在现在看可能没有那么惊世骇俗，不过我觉得现在还是有雷同的地方，是我们怎么样去处理那些不在当下那些解不开的东西，我觉得其实是一样的。我们解不开的是他们解不开的事情，我们至今还是解不开的。对。欸，他们爱情的美丽是因为混乱而来的吗？我觉得是，然后当时的时代氛围下，钱来得快，然后一天之内，理容院开了又关，那些东西，那时候的那些，哎、欸，这有理财生活通的那个概念呢、欸，因为在解严之后，其实经济开始蓬勃的一个发展，对，然后圆环那里食衣住行，然后是一个台北生活的一个重心，然后串联出来就是慢慢的台湾前移什么 N 卡波啊，是，对不对？大家都有钱了，有钱了，对于爱情就会更奢华、更绚烂。然后就该带来混乱了，所以我们台词里面有讲到说怎么搞的，我昨天开的理容院一天之内就没了，然后或者是什么，然后或者是虽然刚刚我们一直讲就是韵芬姐很客气一直讲到我们很年轻，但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大概国小前所以那时候还不用上学，我妈妈都会叫我开电视，她在煮饭叫我看数字从绿色变红色，对，她就说你今天等一下就可以买什么什么哦，因为股票涨了，所以剧情里面也有讲到说里面有谁是做某种生意的，然后没有讲明，但其实应该都是做可以快钱进出的，对，所以那个人他就在包养小三，他买了套房给小三住。哎呀，你看有了钱，男人有了钱就开始变坏了。对，所以那个时代氛围，可能我们现在只能窥探，可能只能远观，可是他怎么样去造成角色们之间对于情感的来去，我觉得都是那专属于那个时代的。的很特殊的东西，欸，其实我觉得蛮好的，是一种理解，你知道吗？其实不是评论，就是一种理解，或者我们讲一种怀旧，或者是对照我们新世代的一些差异感啊。那大家更好奇的是，年轻的导演哪有这样的机缘可以指导这样的一个大戏呢？我们待会来讨论，我们先休息一下。好，这里是上来 Radio 中国流行网，欢迎再回到理财生活通第二个小时的节目现场。我们现场的两位特别来宾呢，是表演工作坊圆环物语的导演啊吕明瑶，另外呢是非常知名的演员，他拿到金钟奖的女配角李少杰了。我们请到两位年轻人跟大家来分享一下他们即将要推出的作品。那事实上这是一部旧作了哈，那演出啊有30几年的一个这个年纪。但我觉得第一个怀旧，第二个我觉得感动。有时候我们常觉得就为什么我们会继续的往前进，实在是因为累积了很多旧的东西让我们去怀念，有很多的养分啊。那最好奇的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么年代大戏交给这么年轻的一个导演啊，我觉得一定有一些因缘际会。好，然后这个表演工作坊放心嘛，跟大家聊聊这一段好吗？好，
受到就是表演工作坊的邀约的起源，其实是因为当时我们正在排一个赖老师导的新戏叫《江云之间》，嗯，然后当时在导的时候呢，剧团的创意总监叫四姐，然后也是《圆环物语》当时的当时的演员这样，然后他就问说：“哎，民谣啊，就是像你在剧场，你对自己有什么规划？你有没有想要做什么？这样就有没有一个方向？”然后我就说：“四姐，其实我觉得我什么都可以做。”对，然后四姐好像就把这句话给记下来了，然后后来江云之间我们开始巡演之后，有一站我们就到了台中，台中歌剧院，然后我就在那个休息室准备，然后赖老师就突然走进来，他就突然坐在沙发上，然后说那个民谣啊，就是你学的好像啊，你就是对导演有没有兴趣啊？这样，然后我就说，赖老师，就其实好像都可以。因为我当时没有什么概念。你好射手啊，你！我就觉得说好像都行啊，这样，反正我也不知道老师要讲什么。因为你在研究所是念表演的嘛，对，研究所也是念表演，就一直都是演员的行业这样。然后老师就说，那试试看吧。然后我说，哈，是什么？然后赖老师就说，那就。圆环物语啊好不好，然后就好，然后就起身就出去了，然后我就想说什么意思这样，然后接下来就开始筹备了，我是莫名其妙一塌糊涂的，就是我好像答应了一件不得了的事情，然后就开始这样子，然后我就开始，你没跟他说，赖老师，我那时候还没出生啊。对，我也完全没有概念，我连圆环，我们只有听过，因为戏剧系的学生可能会很常练习到这个剧本，但是我不太会知道说这个剧本它的背景或脉络，那时候是蛮模糊的，所以就开始去做功课，然后才发现不对啊。这个里面的当时的演员都是一时之选，都是李立群，那个立群哥，然后国修老师，然后顾宝明宝哥，然后还有我们的四姐丁乃真，然后丁野田金志娟这样，然后还有那个对，反正就是演员都非常非常的厉害，我就想说他们发展出来的剧本我要找谁演啊，有谁可以跟李国修做出同样的差不多等级的表演，所以当时就想说完蛋了，压力非常非常大，然后怎么样去克服这些压力呢？就得没有求爷爷告奶奶嘛。我那时候我就是有，我就想说老师你怎么都不告诉我要怎么办这样，就是你都不告诉我要做什么，所以我就想说没关系先做再说，我就改了一版的剧本，我就把剧本移植到现代，然后把里面的人全部都改成现代20，因为去年演的，所以2023年的人这样，然后改了之后就拿给老师看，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在排《如梦之梦》，然后休息的时候大家都出去，很巧就想说什么这是什么因缘际会，大家都出去休息，就只剩我跟赖老师，然后老师就一概的沉默，这样就沉默，然后我说，然后他就说米奥还好吗？然后我想说过了2年你终于问了，我准备了2年了这样。然后我说老师就是我有改一个剧本，对对对对对，我有看，那我们两个就继续沉默，然后老师就说，民谣我觉得啊，就是有些东西它本来就很好，那就是好的东西它就是在那里这样，然后说哦，那我们就没有往下讲，就这样，然后老师就开始继续排戏，是默剧吗？对，然后我就开始想说，老师你讲这一句，你是觉得这一句就够我用了是不是？然后回家就开始不断想说，到底是什么意思？就是有一些不应该改的就不用改啦，啊，你有多厉害？你年轻人哈，就不懂嘛。我就会自己去梳理这个脉络，然后我就发现说，对耶，我现在改了这个版本。1987年的时候圆环其实已经没落了。对。哦。对。所以在当时的时候他们已经见证了圆环的没落。那在过了36年到2023年的时候，那不是隔了一个更远的距离吗？那圆环的这个两个字的意义它就会变成只剩下男女关系情感的圆环了。对啊，连实际的圆环都不存在，拆掉了。对。所以就算我现在去看它也已经是一个公园了。所以对我来说圆环的意义是比起1987年的人是更没有意义的。我觉得当时赖老师想要讲的是这个东西。那少姐我可不可以问一个你也可以回答也可以不回答齁。就是说像这个吕导碰到这么大的一个压力的时候，你身为一个演员，他也是一个演员，你怎么去协助他？你一定看得出来他的压力对不对？你怎么协助呢？我其实都会给一些很
不是意见的意见啊、嗯。就比如说他当他在改那个这么多个版本的剧本的时候、嗯、我可能就会说我觉得哪一个好哪一个不好，但其实我觉得那些答案都在他自己的心里。我觉得射手座的人是这样，嗯，他其实没有要听别人的意思，但是你还是要出一点意见，是这样吗？我还是会出一点意见，我会说我觉得 OK 啊，我觉得那不太好欸、嗯、我觉得，但其实我有时候那个版本我连瞄都没瞄过啊。那你有看到他的焦虑吗？会，因为其实他们焦虑起来很恐怖，他们焦虑起来可能就是这个版本已经，这一版已经三稿了，这一版已经五稿了，这一版已经六稿了。嗯，对，他跟你说的一版、两版、三版，其实都是一稿、两稿、三稿。再把专业的角色搬出来呀、啊！哈哈哈！而且到已经改到最后是越来越细，我会开始问一些问题，就是你觉得这个角色这个时候要面对他还是背对他？哦，已经是他已经用演员的角度在排那个版本，我已经在脑袋在排戏了。这样、对。就是导演可能是写完，对，可是演员出身的导演他就在排戏了，嗯，他已经在文本上面、书面上面开始在排了，嗯，那个已经很恐怖，因为那个交叉排列已经不知道几个版本下去了，对，所以这个你就像看着他这样一路这样子哈聊了起，然后你也拉也拉不住，对，然后也没有办法给他任何的意见，因为那个就跟那种最近上映的那个脑筋急转弯一样，他在脑中的那个剧场你已经是无限扩充到宇宙的不知道哪里了，拉不回来，所以最终只能有他自己会定夺哪一个对他是最好的。就连我们现在已经开牌，以为他现在很chill，没有。比如说昨天排完的东西，今天可能他又已经交叉排练，不知道几个版本，所以他今天排我们下午排练，他又要再跟演员怎么样去，跟我们说，可能今天我们要改五个东西，可是这五个东西可能是他前天、昨天晚上交叉排练出来。100个删减成五个版本、欸、对演员来讲啦，我们去除其他的关系，对演员来讲这应该是讨人厌的导演啦、啊、但是我觉得因为有些演员可能很喜欢说随便你做，因为这样没有压力，可是有些演员会觉得经过完整梳理过的导演，他觉得这样子对我来说我会成长很多哦，对哦，哎、欸，那这一次有演出大概12场嘛，对不对？好，从七月底开始，我们把资讯贴在粉丝团当中，会不会十二场还会有变化？嗯，哎、欸，先不要说好了，我怕演员有在听。我也但像我们两个都是赖老师合作过的演员，赖老师也是那种这一场可能还会再给你一点小笔记、啊。那有些演员是排定了就不能再跟动，嗯、可是我其实都会很感恩赖老师这么做，因为我会觉得演员是活的，剧场也是活的。然后我觉得那些挑战来到身边的时候，我就是这样讲，真的好像很 gay 白，但我真的觉得那些都是福分。我觉得像赖老师脑袋里面，他边在看，然后边跟观众的那些互动、嗯、我觉得剧场可以被这样子活，被这样子调动，我觉得跟影像是很大的不同。哎、欸，可是剧场演员真的是很辛苦的一件事情，你知道吗？因为有时候你要把它内化成已经是很流畅的一部分了。可是当改了以后，你可能会塞住的。对，玉闷也真的是专业的，就是我觉得那时候你改动那一点点的时候，其实你想象以为是改了一句，但其实你前前后后你全部都要顺过。哦，对。好，各位听众朋友，你听到他们这样讲的话，你看要不要支持他们？如果我们又怀旧。又创新，你想要把过去的记忆抓住，又想要知道年轻人怎么看待我们现在人情世故，看这些爱情的一个纠结的话，那请各位多多进剧场去支持这么好的导演，这么好的一个演员，不管 AI 怎么样的一个发展，唯有感情是真的，是真的真情的一个流露了。好，我们非常的支持这一个圆环物语。那大家如果对于这一个演出有这个想要知道任何讯息的话，只能打我们中广的电话02-2500-5566 02-2500-5566，然后另外我们把演出的资讯 po 在粉丝团当中。谢谢吕导，谢谢少杰，谢谢两位，谢谢。